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好电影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名字叫做《冷房间》。小镇最近总是出现人口失踪，记者狗剩认为这次事件可以发独家，在炎炎烈日下挨家寻访。这天来到一处房子进行新一轮查探，开门的是一个年轻貌美的女性。进了房子后，狗剩突然极度不适，这房间里的温度至少零下20度，说话都带着哈欠。简短的介绍后，狗剩知道女主人叫翠花，在此已经住了20年。狗剩冻得迅速把外套穿上，并且认真地对翠花说道：“你感觉不到冷吗？”翠花回应自己也是适应多年，原来这个房子的主人是龙套叔。20多年前，翠花和妈妈来到镇上无处居住，碰巧看到龙套叔家房屋出租，就住了进来。女管家金发姐也告诉他们不能上2楼打扰龙套叔。入住的翠花很快就发现这个房子的怪异，首先是天花板上总有一坨液体，酷似冰箱冷冻层上的霜。几天后，翠花的继父也找来了，两人在楼梯处发生激烈的肢体冲突，嘈杂的声音引来了龙套叔。穿着白大褂的龙套叔在暴怒下给了翠花父亲一刀，世界突然安静了。画面一转，翠花被冻醒，自己受伤的额头已被包扎，旁边是龙套叔深情的凝视。可看清龙套叔的样子后，翠花当即傻了。龙套叔的脸上有厚厚的霜，周身散发着寒气，似乎刚从冰箱里钻出来。龙套叔安慰翠花不要害怕，自己只是皮肤病，需要低温环境。到了夜晚，翠花惊恐地发现天花板上的透明液体变成血红色，也不管好奇心能不能害死猫了，直接摸索到龙套叔卧室，准备一问究竟。可是看到龙套叔正把一个男子后背掏出一个洞，翠花当即晕倒。第二天醒来，一切似乎正常，翠花只当昨晚是做个梦。来到咖啡店工作，偶然看到报纸，小镇又失踪一个人，汤姆。看到这儿，翠花明白昨天看到的绝不是梦。她打算和龙套叔谈谈，没想到管家金发姐倒先做起思想工作。她认为受到龙套叔的恩惠，又是龙套叔的爱豆，就要为龙套叔付出所有。原来失踪的人都被龙套叔拿来做实验，把人的骨骼经过9981道工序加工后变成骨髓液，然后注入体内，这样生存在低温环境下就可永葆青春。龙套叔还告诉翠花，其实自己已经100多岁了，但翠花不想和他们同流合污，打算离开。但一次意外，翠花不小心烧着了龙套叔的实验室，一切试验品被燃烧的火包围。高温环境下，加上没有及时补充的骨髓液，龙套叔就领了盒饭。金发姐想要杀翠花报仇，翠花告诉金发姐自己有了龙套叔的孩子，这才保命。这边狗剩听完翠花讲的故事，基本处于蒙圈状态，翠花却露出诡异的微笑。这时狗剩才反应过来，为什么翠花到现在还是这么年轻，并且怀孕20年了，孩子还没生下来。原来翠花效仿龙套叔的方法，但有了龙套叔的教训，骨髓液要提前多备一些。故事的最后，金发姐帮翠花取了狗剩的骨髓液。以上便是本期好电影，下期节目同样精彩，小伙伴们记得观看哦。